一妥协，伺机逃跑。没想到我父亲竟然给我下了迷药，把我送到了文家。闯祸全是谎言，亲手把我推进了火坑，这是犯罪。你当年为什么不报警？报警有用吗？10年前的小地方流传杀人，我报案会留得一身污名，没人会同情我这个受害者。后来文父破产，文珍大人需要巨额的赔偿，父子俩彻底的走投无路。那个雨夜，文珍持刀找上门，文珍拿刀架在我的脖子上，逼我们拿出那笔卖身钱。钱，把钱还给我！钱早就被我爸挥霍一空了。亲爹卖我的发小拿刀逼我，爹的感情一文不值啊！我当时真的活腻了，我想让他杀了我，可是他最后还是收了刀。他拍了拍我，说他要走了，他让我好好生活，跟我说以后没人能杀你，包括你爸爸。我错了，这些烂在心里的秘密，我当年一个字都没说。所以，那棵树底下是你爸爸，而文珍是凶手。不是的。